好，我是欣欣君子兰的小欣，好久不见啊！前两天回家了，然后走之前的时候，花轿里边的一个君子兰，还是那个顶着彩兰，还是顶着花苞的啊。然后今天回到花轿，发现它已经绽开了啊。然后小欣来录个视频，大家一起来看一下。这个是去花轿之前录的一个视频啊，因为彩兰，你看一下，彩兰的花苞上它都带着这个小彩带儿，就是。也很特殊啊，就跟正常的绿兰不一样，它那个花苞上都带着这个小彩刀，就是它基因比较纯正一些，看到没？各个花苞它不仅是叶片哈，跟那个绿兰有区别，花苞也是。然后回来之后就发现它开花的颜色还是比较红的哈，还很好看。然后包括这个侧边的这个花瓣儿也带着这种小彩道，然后还有整个花的这个小箭杆儿也全部都是彩蓝的，就跟咱们正常绿蓝不一样的。然后那个叶边特别透，然后这种彩蓝的话，虽然说它没有就是，出门白那种特别漂亮，但是它出籽儿特别特别好，因为基因比较的纯正啊。小新已经给它点上这个小花粉了，但是这个季节不知道能不能做果啊，因为这个季节温度特别高。如果想要这个季节做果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整个花放到阴凉的地方，千万不要放到阳光下。然后你看一下，就是这种彩兰啊，它虽然很漂亮，就是它是这种半边儿。白道的，然后一边绿，很好看。但是其实这种花长到大兰的时候，它是不适合去做母本的，因为出苗率非常非常的低。彩兰其实还是很漂亮的，因为就是，奇花一场嘛。然后期待我的这颗君子兰能够结果，结完果之后呢，它也会像果实啊，也会像这个花苞一样，就是带着那种小彩道的。喜欢君子兰的，给小新点个关注，持续还是会给大家分享更多君子兰的故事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